520快要到了，你的约会穿搭准备好了吗？日前，迪丽热巴、吴磊合体拍摄了一组写真，两人的穿搭都很值得学习借鉴。两人对视搭肩，氛围好甜。长歌行歌损售后糖 get。照片中，吴磊身穿浅灰色西装，内搭白衬衫，系着领带，十分帅气。迪丽热巴则扎着双马尾，身穿鹅黄色毛巾和格子裙，可爱又清新。两人用手托着脸，对着镜头微笑，画面超甜。不得不说，俊男美女同框真是太可了。热巴上身穿的鹅黄色毛衣短袖的设计，露出她细长的小臂线条，搭配的半身裙，穿出名媛少女风。头扎双马尾造型，更是青春活力满满。吴磊选择的西装，使用竖条纹的花色设计，内塔的衬衫是比较正式的，同时白色的衬衫还能够缓解深色西装带来的暗沉效果，让吴磊看起来更加阳光帅气。